立秋已经过去了，这时候呢，天气也逐渐转凉，很容易导致体内湿气加重，但也是祛湿的好时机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用散物泡水喝，或能帮你去除湿气。荷叶，荷叶茶是生活中常见的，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荷叶中富含生物碱和纤维素，能增强肠胃蠕动，促进身体排毒，还能有效的阻止脂肪吸收，所以经常喝点荷叶茶，能有效的去除湿气，清理肠胃，还有减肥瘦身的功效。生姜，生姜大家呢都很熟悉了，生姜祛湿效果也非常好。生姜中含有姜辣素成分，能加快身体新陈代谢，促进身体排毒，并且还有发汗解表的作用，所以经常用生姜泡水喝，也能够帮助排出体内湿气。山楂，山楂是很多人喜欢吃的水果，含有很多营养成分，具有健胃消食、活血化瘀的功效。山楂中含有黄酮类物质和脂肪酸，能减少脂肪吸收，促进血液循环，所以没事用山楂干泡水喝，能帮助排出湿气，达到减肥瘦身的效果。每天这样做10分钟，补肝肾、通气血、安心神，一整年健康不用愁。动作1，端坐在垫子上，两脚脚心相对，腰背挺直，用双手抓住脚尖儿，膝盖尽量的贴向地面，然后双腿有节奏的上下摆动。每天练习10分钟，这个动作有很好的疏通经络气血、排毒的效果，经常练习对身体有好处。动作2，这个动作比较简单，就是盘腿静坐，相信大家都会。那全身放松，两手放在膝盖上，这样静坐10分钟，有很好的静心安神的作用。坚持下去，对身体健康也有帮助。动作3，也是坐在垫子上，将两腿向左右两侧分开，腿部伸直，脚尖回勾，然后弯下腰，用双手尽量的去抓左右脚的脚趾。这样坚持1分钟，回到原位再做。每天练习10分钟，这个动作可以拉伸肝经和肾经，有很好的补益肝肾的作用。秋天是养生的好时候，大家不妨坚持做做上面这3个小动作，有很好的强身健体的效果。免疫力是我们人体最好的保护伞，免疫力强，身体也会少生病。但生活中很多人免疫力低，那该怎么办呢？除了多运动，还可以常吃3种食物哦。第1种，富含叶酸的食物。生活中我们吃的，比如菠菜、胡萝卜、小白菜等，都含有丰富的叶酸。叶酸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，那经常吃能帮助激活免疫力，对健康有帮助。第2种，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。很多新鲜的蔬菜水果中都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。比如西兰花、橙子、苹果、草莓等等，那多吃这类食物也能够帮助稳固免疫力。第3种，富含蛋白质的食物。多吃含蛋白质的食物，对提高免疫力、改善体弱多病体质是有帮助的。像我们经常吃的豆类或者是肉类，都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大家可以多吃一些哦。话说，免疫力是人体最好的医生，如果免疫力低，身体就容易生病。所以保护好人体免疫力很重要。但我们生活中呢，有一些习惯在无形中却破坏了免疫力。那下面我们来看一看有哪些。第1个，不喜欢喝水。我们身体里一大部分都是水，如果水分占比低的话，那么免疫力也会降低，所以不喜欢喝水容易降低免疫力。第2个，缺乏运动。运动能增强免疫力，大家都知道，但如果长时间缺乏运动，身体呢也会生锈，抵抗力也会下降。第3个，睡眠不足。睡眠是身体免疫力的最佳修复时间，如果睡眠不足，错过修复时间，就可能会使免疫力下降。那免疫力低怎么办呢？下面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就是做踮脚的动作。自然站立，两脚分开，抬起脚后跟，然后再落下，这样每天做10分钟。这样踮脚能够促进下肢的血液回流，加快血液循环，有增强体质、提高免疫力的作用。人过半百是健康的转折点，不管男人还是女人，这时会有3道寿命坎，若你跨过去，或许会迎来长寿。那下面我们就来看一看。第1个坎儿，关节病。当人过了50岁后，骨骼中的钙质会逐渐流失，这时很容易使人出现骨质疏松、关节炎、风湿病等，对寿命大打折扣。所以50岁后要养成好的生活习惯，多运动，这样关节健康，人也容易长寿。第2个坎儿，血管疾病。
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人的血管会老化变硬，这时很容易出现心脑血管疾病，尤其50岁以后，更是心脑血管疾病的高发，对长寿有很大影响。若50岁后血管还非常健康的话，那么长寿也会跟随你。第3个坎儿，肠胃疾病。年纪大了，肠胃功能也会逐渐下降，如果再不注意饮食，很容易出现肠胃疾病，危害身体健康。所以50岁后要养护好胃部，养成良好的饮食习惯，多注意补充营养，肠胃健康，人才能长寿。所以当然过了50岁后，一定要多注意保养自己，多补充营养，适量运动，保证充足的睡眠和一个良好的心态，有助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预防疾病的发生。男女这个地方颜色越深，说明血管堵得越严重，要引起重视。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舌头，大家可以观察一下自己的舌头。正常情况下，健康的舌头应该是粉色，没有异常斑点的。但如果舌头上出现瘀斑或者是呈暗紫色，就要小心，可能是血管淤血导致血液中的含氧量逐渐降低所引起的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同时还有心慌气短、失眠多梦、头晕、头痛等症状，可能就暗示你血管堵塞了。而且舌头的颜色越深，也就可能血管堵得越厉害。如果再不注意，很可能会引起心脑血管疾病，对身体造成很严重的伤害。所以大家没事的时候观察一下自己的舌头，如果发现舌头颜色变深，最好到医院检查一下。平时想要预防血管堵塞，也要注意饮食，以清淡为主，戒烟戒酒，没事多运动，这样对血管健康有帮助。话说呀，男人干净就强壮，女人干净就漂亮，所以呢，平时养肝是必不可少的。大家可以通过食疗的方法哦。那吃什么好呢？下面木子就给大家推荐2种吧。第一种，菠菜。菠菜含有丰富的微量元素和维生素，那经常吃可以促进肝气循环，舒缓肝郁，还能够帮助保护视力，建议大家可以做成菠菜汤哦。第2种，西红柿。西红柿中含有丰富的果糖、葡萄糖以及维生素，有助肝脏解毒，对保护肝脏有很好的作用。所以爱吃西红柿的人，肝脏也会感激你哦。那想要肝脏好呀，还要有规律的作息，不熬夜，心态好一点，比啥都强。我们都知道，很多男性在同房前都要洗一个澡，而有些人在同房后也会洗澡。那么男人结束后多长时间洗澡比较好呢？如果同房后立即洗澡，很可能会给心脏加重负担，引起心慌、胸闷、气喘等症状，对健康不利。所以建议男性朋友结束后休息一段时间，等心情平复，身上的汗退去了，这时再洗澡会更好。除此之外，还有2点需要注意：事后抽烟。很多人在事后会点1根烟来抽，认为这样可以缓解疲劳，让精神状态更好，却不知道同房后大脑是处于兴奋状态的，身上的血液循环和心跳也比较快。这时如果吸烟，对身体的刺激和伤害是非常大的，所以男性朋友要注意，事后马上上厕所。很多男性在结束后会马上去小便，建议大家不要这样做，因为这样很容易给前列腺造成伤害。建议男性朋友休息一段时间再去厕所会比较好。男人雄激素旺盛大多有3个表现，若你都有，阳刚之气足。1. 手脚温暖。很多男性会发现自己的手脚温度比较高，即使冬天很冷，手脚也总是温暖的。其实这是体内雄激素旺盛的一种表现，若你也是，那就恭喜了。2. 体毛旺盛。男性朋友如果雄激素分泌旺盛的话，那么身体的体毛就会长得比较旺盛，并且生长速度也会快一些。若你符合的话，说明阳刚之气充足哦。3. 精力充沛。有些男性总是一副睡不醒的样子，其实这可能和雄激素分泌有关。那一般雄激素旺盛的男性都是精力充沛，充满男人味的。如果你也是，说明雄激素很旺盛哦。大家都知道，前列腺问题一直都是男人的难言之隐。尤其男人过了40岁，如果不注意保养的话，前列腺就很容易出问题，特别是那些久坐不动的人。其实想要前列腺健康，坐姿也是很重要的。那什么样的坐姿比较健康呢？建议男性朋友坐的时候，最好把重心放在左右臀部，这样左右来回的坐。如果能长期坚持这样做的话，
可以避免前列腺受到压迫，对前列腺健康是有帮助的。那最后建议大家不要长期久坐不动，适当的活动，平时工作的时候呢多喝些水，这些都对前列腺健康有帮助哦。得啦，今天就叭叭到这儿吧，大家有什么想要知道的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下期见吧，拜拜。